那边没粉吃。为什么我的那里没有鸡蛋呢？哎，味道还行，就是太油了，太油。剩余50米，目的地在当前道路右侧。这还不错的。然后这两天开车在周边的在开始，你们是明天的飞机吗？啥意思啊？不想拍了？不是，我说这个城墙每一个都是这个意思的。你看这边还在修，前面估计这些都是新的盖的。累不累啊？累不累？不累。还是年轻啊。还真的，我都开了6个小时，还能给你走城墙，哎，太厉害了。我觉得我不应该退休。没人让你退休。我只是说我退休而已。甜不甜啊？
酸吗？酸吗？又脆又酸。杨经理，要一个。来一个，啊，来一个。我喜欢这个，这个好吃。酸吗？不酸。酸，我来找你啊。啊，行。小时候的味道吗？右边，从一窟到二十窟，到最后西部窟群走，然后再转回来一圈，再走这个左侧这个。等一下进去找个导游。导游会不会比较？他讲的会好好学习学习。围着这个大师转一圈。哎，我怎么觉得这个似曾相识呢？我跟这人有缘啊。是啊。啊。你觉得吗？长得像谁？像老陈。啊？我也有这感觉呢。我也有这感觉。这边有两个环形的浮雕墙，左边是皇后，右边呢是皇帝了。这两幅图叫做帝后礼佛图。是来朝拜礼佛的一个盛大场景。你可以看到，天上有飞天，下边有地，再到后面的石轮，一个三角形的图案叫做三角形的火焰纹，两方都有带翅膀的形象。都有无焰和无焰顶，无焰顶。对，那可以看这儿有一个红色阁楼比较多的一个这个图案，大家都能够感受到佛法的艺术，让世间的每个角落都能够沐浴到这个博爱的佛光。那咱们随着谭维师傅的发言，咱们继续往前。再往前面看吧，发现前面的那个那里的亚瑟呢，起到了一个很保护作用。那你们注意到吗？是挡着点，挡着点，注意到了见吗？我给你看看啊啊！那你们这儿。咱们再往这边来，你会发现这边呢，就是你在这个短视频、纪录片、明信片各种这个艺术书籍见到过、看到过，它是很多的。对，大家对我在里面差不多。然后想跑到这儿北魏地层的时候，在这儿发现了它的这个碎片，那你看这个多美吧。表扬我两句吧，最近是、啊、这么辛苦，太辛苦。就这一句、哎，多一句都没有。一句值千金，表扬多了就不值钱了。呸！多值钱！你可以多说两句，我倍儿值钱。我一句就是一句。我多说两句不就不值钱了吗？哦，不值钱的都让我说，值钱的都让你说，凭什么？啊！什么也
固品。哎，是不是那边就有坐车了？我看那车过了。说了吗？前头那个地方右手边就有一个回程坐的那个小。那多少钱？那个15块钱一个人。哎，早知道我省这15块钱锻炼身体。其实我本来就想走着来的，他说了5公里，我一到这儿我就知道这是一个套路骗子，5公里可能是整个吧。对啊，这一小段这哪里有5公里？我觉得1公里都没有。对啊，哎，也许可能咱坐车快吧，你也不能这样冤枉别人，咱们也没量过，但是我觉得真的到不了5公里。对呀、啊。老年人走不了路，往那儿放嘛了，算了，来了，省着点用。刚才咱俩叫爸妈，好看吗？好看。谢了大姐爷啊！没有，扶着点，一会儿给我再给我掉。别让你甩呀！就让你掉，我不要掉。那你大方些的给我。我也不是掉。一下子就啪来一飞奔过去。那就成了云冈石窟的热门话题。我到时候按你的，我按你的形象给你做一个佛。你给我小贝我小点的啊，大的贵弄不起。你怎么那么这种事都办啥用命呀？那我也不能倾家荡产弄你一个，之后我没钱弄我自己了，我不是还得给你弄一个双色佛吗？我得留点给我自己做，做我自己那份儿。咱俩还弄一个两个那个。那对面的吧？啊，还是旁边的？都行。旁边的好，对面能看见。天天看，看你天天看着腻吗？我可能烧点盐，看看上面，看看下面。我随你。这么没用啊！到了那境界了，还那么眉飞色舞了。那上面可能有仙女啊，又有跳舞的、啊，又有乐器啊啥的。你想的真多。这是醋吗？我喝一口。买两天给你妈。我妈没买。哎，准备开始。哎，一个。我这样强迫别人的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快点，快点，亲我一口。那个棺材里躺着的时候，就剩几根骨头了，连肉都没有。啊，你怀念今天有肉、有脂肪的日子。怎么走会有影面？你爱走哪儿走哪儿，我跟着你。我不知道在哪儿啊，昨天去的，忘了。往那边走。
不活了吗？就走这两步就不活了，不行。你要背我。您看您那身材，你觉得我背得动你吗？哎，怎么了？你就爱小王，小王，你不是现在怎么变成骗子？我现在我实在骗不下去了，我实在骗不下去了。打死你！哎呀，别给我！是吗？我看看。咽不下去了，不要不要，谢谢，对吧？不用不用不用。我现在还要抬回去，你还是变身小瘦牛吧，我才有机会。走不动吧，小胖牛都难不起。你不是喜欢某天考验你啊？考验，我经不住考验。你笑死我了，你笑我眼泪都流下来，你干嘛？不是啊，眼泪都流下来了，你干嘛？哎呀呀呀！叫喜极而泣，你知道吗？对呀、啊，终于让你当小瘦牛了、啊。笑死我！终于戳穿了你了，哎呀，笑死我了！戳穿我啥了我？戳穿你喜欢小胖牛。我就喜欢小胖的呀。那你谁就不喜欢了啊？你让我抬回去背你的时候谁喜欢？你问问这世界上有人喜欢背重的吗？谁不想背个轻的？这里悬空寺住的其实是依林小师妹他妈那尼姑。吃多了那是下吃一个好吃吗？还行，好吃。你尝尝，不甜。热乎的。我俩干嘛来？我俩干嘛？我俩干嘛来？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咱们在这边走，看着点，别摔着。看见了。长的是国庆节，都等两三个小时。我的妈呀！就是二十分钟，哎呦！干嘛呀？蹭一下而已。小师妹他妈，我来了。瞎扯，给你背着。下不来，下了天不让上。累不累啊？累的不累，我就说你。没人，走得真畅顺。哇！没人啊，才。Thank you.
好多人。看那个，有人用无人机。哦，对啊，这个时候用无人机挺有差。哦，这个倒是。哎，我真怕他退。Hello。哇塞，这好冷，别照了啊！怕啥？再唱也就是35层。为了您和他人的安全，请勿停留，请勿拍照。有序通过，谢谢配合。有序通过，谢谢配合。全世界的游客，您好。不为人不为，为了您和他人的安全，请勿停留。悲欢离合都是刹那，人像雪花一样飞很高。直走吧，直走吧。世间的苦啊，要离散雨要下。拜拜嘛。上上干嘛？然后再下来。世间的天啊，有一点点在那上面的。那边还有。